蘇俊穎布袋戲團帶來田都元帥嘉里戲，將台南市美術館中庭瞬間變成廟城。這回以《道德經》第39章為核心論述，推出天青青地靈靈特展，深度探索道教信仰美學與道壇文化。其實一般人看到道壇的運作科儀啊，其實可能相對會陌生。可是事實上，我們從出生一直到成年老死過世，其實都跟道壇科儀其實都有息息相關。藝術的起源跟信仰事實上有直接的關係。那很多的時候呢，透過信仰，它其實是連接人跟天、人跟地的那個想象力。展品聚焦在延齡道壇家族的珍藏文物，包含百年法器、道長降衣、朝天大懺等等，還有超過150年的廣信符天師符錄。其中最特別的是這面路世燈。第6代掌門人吳正憲說，自己將完成人生百教的目標。那一個道長，伊去做一顆石，伊留下伊的綠樹燈，就是講咱進標的時候有一個路世燈，那他就是拿回去當做一個紀念，就是說這就是他人生的歷練。此外，展覽也展出早期台南道士影像，串聯地方信仰的時空記憶，還有蔡草如、潘麗水等10多位藝術家用影像、物件多元形式來呈現，甚至還有科技互動召喚符咒，讓平常較少接觸道教文物的民眾可以認識道教的藝術和美學，也讓年輕人了解這個老行業。記者說懷談的報道。